台湾是一个很漂亮的小姐，啊，鼻子高，眼睛大，皮肤白，坐在桌上打麻将，三个男的跟你打，你想吃条子，上家打条子，你想碰腕子，对家打腕子，你想要饼子，下家打饼子，你一直不停的胡牌，这个麻将打起来很愉快，三个男的对你都很好，麻将一直不停的胡，但是有一天，你跟某一个男的结婚了。你可能打麻将就不会这么顺，另外两个就不放给你了。在我就举这个例子，人家就说，哎，你选总统每次比喻都这么粗俗，我弄得我现在心里有压力。我是不打麻将的，所以听不懂他这个麻将的比喻了哈。那没有错，台湾在这一个复杂的局势里面啊，要找自己的机会啊，而且要面对很多的挑战。那最重要的就是实实在在要把台湾啊的各方面都做得更好，好让台湾的经济啊可以做得更好，那么台湾的科技的发展可以做得更好，台湾的国防也可以做得更好，让台湾自己的实力不断地在增长，这是最重要的。那另外一方面，当然我们也有跟中国啊在军事武力上啊确实是有一个不对称的状态，所以我们也必须啊寻找各种的不对称的作战的方式啊。那但是这不表示我们传统的国军的战力啊是不需要的，传统的国军的战力还是要持续的去强化它。那么在政治上啊，我们必须有更多的国际上的支持，有更多的理念相近的国家愿意跟台湾站在一起，共享我们的理念，那么一起来维护这个区域的和平稳定。